今天是星期天，天气可好了。中午我们突然决定去一个朋友推荐的地方——卡马尔格自然公园。从我们所在的城市瓦朗斯坐火车到阿尔勒，然后开始骑行。准备了一些吃的，我们就出发了。要不要去看一下？啊，那边是吗？感觉可以看到一些城市的全景。不然我们肯定要过桥的。往那个方向去过吗？应该是前面那边吧。走吗？骑到这里，发现其实并不是城市的全景，而是视野开阔的罗恩河入海口。阿尔勒看上去是一个非常古老的城市，我们都是第一次来。时间不多，我们抄近路沿河朝目的地进发。然后接着往前走吧。往前走的话，就会有一条往海边的捷径。走。其实后来我们根本就没有看到海，这是一段非常远的距离。从地图上看好像很近，但我们却骑了很久。现在我们应该是很快就要接近我们的目的地了。刚才沿途呢，经过了一些可爱的马匹啊、牛场啊，伴随着一些沼气的清香，我们也在这个臀部的一种疼痛感中前行，感觉到了这种生命力的可贵啊。太阳慢慢的从我们的左边移到了我们的右边，仿佛在指引着我们前行的方向。接着走吧。发现了一只河狸。美丽的芦苇。还挺哎呦，不行了！我们在田野间迷失了一会儿，现在终于又走回正路了。之所以想来卡马尔格，是因为朋友提到了这里是著名的湿地公园，也是法国非常有名的国家公园之一。这里是法国罕见的水稻种植地，也是一个海盐产区，还是尼姆红酒的产酒区。
坎马尔格有数百种野生动物，是牛、马和各种鸟类的栖息地。尤其这里还有世界上数量最多的火烈鸟。我们这次的目标是这条路尽头的大池塘 Étang de Vagales。各种鸟叫声在。你看这儿。哇，咚咚一声，很陡。来的时候应该录下来的。排车那会儿过关键性的过渠那会儿，咱应该录下来的。没有记录下，你看我刚搬的时候你录一下多好。这还得相互交换呢。啊。两边都是芦苇，毛茸茸的。我们现在终于骑车到了这个小池塘的观景台，想要看一下这个观景台上面的风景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会不会让我们失望？满眼的草啊！就这样。这边可以看到这个地图，然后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。Villeneuve。哎，这个你看 Vue de Sel 八在哪？啊哈，这么远了！原来他说的这么远啊！骑不到的根本就。这得真的要骑2天。我们骑的是上面一片儿，感觉浪费时间了。其实我们应该不是，我们应该坐车在这儿，过来更近。不，上路易有没有车的？或者是，其实我们那天应该从这儿出来之后啊，第一天到这一带住下来，这带是有住的地方的。哦。第2天往下再骑这一带。那片儿不能退哈。饭2个饭盒，然后到这儿，沿海走，很带劲儿的。几天时间吧，这是一个主城市，这是一个小城市，这的确是要安排个1、2天骑车，我觉得。那就看不见啊。对，都是荒草。远处也看不见这个湖的一点点的角落，什么都没有。地跟在那面，这里还有一个海滨呢，一个沙滩。这片按理说应该会非常美的。而且他说有一个这个，看这些岩堆来了。看不着啊。行吧，我们歇会儿，然后半小时往回走。往回走了，直接了。接着走。挺爽哈。还行。有吃有喝。虽然还是没有看到池塘和火烈鸟。但是。这一路也是够什么的，很波折。非常波折。
主要我觉得这观景台太坑了。啊，不应该定它为目的。我们已经看到3辆车开到这被骗了。开到这儿看一眼，发现啥都没有。默默的踱步而去。对，它这个观景台设的位置不对。它应该再往里头设点，至少可以俯瞰一下整个湖面。要么让我们也欣赏一下这个美丽的火烈鸟在湖。那小楼梯走上去，我就感觉不太对。太低了。你能看到啥呀？是我的吗？你给你吗？所以今天我们就走到这儿，现在已经是快5点多了吧5点半。得回去了，并没有看到大池塘，也没有看见火烈鸟，也没有看到这个盐堆，盐池也没有。这个观景台根本不行。不是不行，主要是它藏的深，不在这儿。然后你还差一个农田的这个驾车你才能到那儿。像我们这个骑车呀，还是远了点，都有点远。拜拜嘛。白录了，我觉得这个不专业。我们今天从下午中午12点开始准备，2点多到阿尔河，然后现在是大概5点半左右，准备回家。这个本来是打算看一下这个大池塘，然后据说还有火烈鸟，还有盐池。但是结果就是比较远，比我们想象的比较远，骑了2个多小时吧，基本上。走了。芦苇丛的后面就是小动物的栖息地，多了这一层保护，它们就不会受到惊扰了。今天没能看到的，我们留给下一次来探索。完全是金黄色了，现在。这牛还没下班呢。